从未想过，杀我的人会是你。若一切能重来，结局会不一样吗？姑娘醒了，第一口水，吃口东西吧。好些了吗？ 你为什么杀我？我为什么要杀你？我为什么要救你啊？不是姑娘，你怎么打人啊？昨夜在金水河，你落水了，是我们头救的你，何谈杀你？金水河。头，我觉得这姑娘应该是落水伤了脑子，您别跟她一般见识。我为什么会掉入金水河？难道现在什么时候？ 都过了申时了，你已经在这睡了快1整日了。哪一年？不是你打了人，你不应该先道个歉吗？我问你哪一年？景明23年啊。景明23年，怎么回事？我回到了10年前，落水。季重义。 四姑娘，你先回去。四姑娘，季公子，你我早有婚约，你怎么能这样对我呢？四姑娘，你别误会，听我慢慢跟你解释好吗？四姑娘，你还这样护着他！佳思，你听我解释，佳思，佳思。那年，我被季重义推下金水河。如果是这样，那我的家人。 现在都还活着。姑娘，还有哪不舒服吗？要不要给你请个郎中？不必了，我只是有些恍惚罢了。多谢大舅，我得赶紧回去给家人报平安，告辞了。送送你。不用了，家里规矩多。 不方便。落水了，姑娘别着凉。在下于七，请问姑娘怎么称呼？
多谢于公子。头儿，你为何要带他回来？为了让他认得我。有人落水了！他颈后有南巫火焰纹，我怀疑他是南巫派来的细作。那为何要放他走啊？鱼不入海，怎么能找到鱼群呢？是我的领牌。都是废物吗？不是多加了2两银子，让木匠连夜把棺材给打出来吗？你看这都什么时辰了，棺材呢？夫人，我听说四姑娘是季公子推下水的。什么？四姑娘真是遇人不淑啊！安国公世子亲手将他的未婚妻推下水。传闻都不敢这样传呀！你一会儿拿一些吃食去江边给大房那边派去寻尸的家仆送去，顺便呢捎上一句话：累了就歇歇，尸体早晚能找到。戏班子那边怎么样了？二婶儿，四姑娘，夫人。四姑娘，你没死啊？我没死，让你们失望了吧？哎呦！哎呦！哎呀！哎呦！真的是四儿回来了，我们还以为你遇了什么不测呢。你爹正带着人在江边寻你呢。哎呀，不说这些了，不说这些了。二婶昨夜一夜都没睡，二婶是高兴的，一宿都睡不着吧？我的天老爷呀，你可不能这样冤枉你二婶啊！这天塌下来了，总得有人顶吧？你爹天天喝酒都废了，你哥呢游手好闲，不学无术，你娘你一出生就把他克死了。那你说这生死大事儿，还不得二婶我为你操劳啊？一个吃白食的窝囊废，一个克死自己娘的扫把星，你这种没娘教的孩子呀，就是品德不行，没有教养。没事吗？没事。银子没丢，是记错账了。没丢也得给他俩立立规矩，冲撞长辈，罚他们在这跪着，不许起来。二婶儿，刚才脸上有只虫，没咬到你吧？下次打人可以换只手。今日挂的挽联，选的曲目，还有要做的棺材，都是二婶喜欢的吧？既然知道我克人，二婶就最好离我远点儿，否则遭遇不测，那可就不好了。不过真有那么一天的话，这些二婶喜欢的，我全会给您用上。
一样也不落。夫人，姑娘，阿门，回来了啊，回来了。走，去找爹爹他们。这是姜四，都看什么看？还不赶快给我撤来！撤来！哥哥，哥哥，爹！我好像看见妹妹了。我也老看见四儿在我眼前晃来晃去。哥哥，我在这儿呢。你娘刚走的时候，我也老看见你娘。妹妹，四儿怕是事多吉少，是我没保护好四儿。妹妹，是妹妹。伯爷，真的是姑娘。爹，四儿，是你们四儿。爹，四儿，妹妹，四儿啊！四儿啊！爹，我没事。没事就好，没事就好啊。四儿，你没落水，没受伤啊？没事，爹。我以为再也见不到你了。哥哥，你答应我，以后绝对不要来金水河边。我不来，不来。啊，不对，是任何河边都不能来。我都不去了，我都不去。爹，你也要答应我，你以后不要再回四天监当差，好不好？答应答应，绝对不能回四天监。爹答应你，爹从今往后就踏踏实实在家待着，好好陪我闺女。好，查清楚了，姜四是东平伯府的四姑娘，她父亲就是东平伯，母亲是灵水首富之女。是姜四一出生，他母亲就去世了。东平伯当时还大闹了一场，被罢了官，免了爵位世袭，从此也萎靡不振。因此啊，大家都说这姜四是个是什么？我查，说他是灾星，说他克死了母亲，害得家门衰落。荒唐！世人总爱将不幸归咎于无辜弱者。还有什么啊？如今的东平伯府是二房的夫人萧氏在当家。这萧氏眼看家族没落，赶紧就给姜四许配了门婚事，就是跟安国公府的三公子季重义，在下个月的初8完婚。什么？退婚？季重义跟别的女人有私情，不仅欺瞒我，还把我推下河想灭口。这种人，你叫我如何能嫁？四儿所言正是。那不是虚惊一场吗？季三公子在外面有私情，别说你父亲不高兴，二婶我也不满意呀。可那人家是安国公府，四儿嫁过去那是正妻，这婚我推定了。四儿，二婶知道你受委屈了，可你知道吗？我为了你这门亲事，我是费了多少心呀！好不容易才攀上这个好人家的，那临安城的姑娘们不都羡慕你吗？那把我这份运气让给江佩可好？哎，对呀。哎呀，你们这兄妹一唱一和的，显得我倒是里外不是人了。他们不是这个意思。大哥，四儿啊，从小就乖巧温顺，你说这怎么掉进金水河之后，把这唯一的优点都冲没了？弟妹，你这话说的可不中听啊！话是不中听，但是道理就是这个道理。
你不想让她嫁入高门大户吗？大嫂不希望她嫁个好人家吗？大嫂在天有灵，都希望她嫁到安国公府。嫁不嫁？给个痛快话。我不嫁。他娘要是在天有灵，肯定跟我一样，只要孩子们过得平安就好。大哥，面子我是给你了，嫁不嫁你说的不算，我说的也不算。有本事等母亲回来了，找母亲定夺。反了你！此次教场大考，比武无禁忌、无规则，一旦有人坠台，胜负积分，最后的优胜者遴选为新一任的都城司司尉。大考开始。爹，妹妹，你们就瞧好吧，我今天肯定能赢。姓郑的果然来了，我去让他落单。来让一下，接过一下，妹妹，哥哥，你看见没有？小蔡姨，阿奇，哥哥什么时候有这样的身手啊？刚才收买了这几个人，4个人就放心吧。哥哥加油！我先离开一下。好。郑都头，啊，不对，现在应该称呼你为郑都虞后。别来无恙啊！于大人，好久不见，您何时来的临安城？也没提前知会，好叫我去接您。郑明啊，踩着战友尸首青云直上的感觉，如何？来呀！还记得龙虎关战役吗？若不是你泄露机密给南巫，我的副将也不会死。于将军在说笑了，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姐夫，你真的吗？这个是
南无圣女的图腾。什么南无圣女？南无相信，圣女出，南无兴，大周将改姓。南无为了寻找圣女，专门成立了夜莺门。可几年下去，并没有任何消息。我知道的我都说了，还请2位大人高抬贵手。高抬贵手？你害死那么多弟兄的时候，你怎么没有想过高抬贵手？哥哥！于七，他怎么也来了？多管闲事，找死！何人擅闯？来呀，给我拿下！这都跌下台了，胜败乃兵家常事，贵公子已经尽力了。没事。留步！本将军宣布，此次教场大考的优胜者，就是这位公子。不仅武艺一绝，人品也是一流。我大周需要的，正是这样的人才。敢问公子姓名？可愿担任都城司司尉一职，以保我临安太平？在下于七，只为救人，不为谋职，但是确实是扰了考场的秩序，影响了司尉的选拔，在下心中有愧，故愿暂任司尉一职，待将军另择优选。好担当。他们萍水相逢，于七为何要救我哥哥？如今在临安相遇，还成了司尉。这一切为何会不一样？于七恩公，请受在下一拜。无妨，莫要牵到了伤口。于恩公，我们是东平伯府的，在下江战。这位是我的妹妹，江四。见过江姑娘。于兄现居何处？改日我好登门拜谢。哎呀。初到临安，暂无居所。那不如来我东平伯府一住啊。哥哥，于公子到临安城肯定是有事要办，怎好武断为人家谋划呢？冒昧了。无妨，江姑娘。我这初来乍到的，不知道何处可以购入宅院。于兄这算是问对人了。我东平伯府旁边啊，就有一处空宅。我们临安城有很多闲置的屋宅，于公子可以去稍远的西郊看看。如果觉得远，南边的方寺聚集处也有的。多谢江姑娘。哎，我妹妹说那些都太远了。我东平伯府旁边就有个空房，到时候我们哥俩还可以常聚。于公子，您从何处来？南边，燕归城。燕归城是南疆的边陲之地，紧邻着南巫，风景甚美。不知道二位可曾去过呀？燕归城可真美啊！在我的家乡，从来都没见过这样的美景。还有很多美景我都没见过。日后我带着你，咱们看个遍。嗯。之前若不是我流落南疆，也不会跟他有交集。他曾说从未回过临安，难道说从前骗了我？我们兄妹俩连临安城都没出过呢。
和龙蛋所查倒是一致，可他若是连南疆都没去过，又怎么会成为南巫圣女呢？南疆那么远，我妹妹要是真去啊，估计刚走一半，就得哭着喊着要回来了。哥哥，你身上还有伤，咱们赶紧回府，早些休息吧。回见。告辞。那于兄，那改日再见啊，一定来找我玩啊！我觉得我跟于兄缘分真深呐，你看到没有？我说的他都很感兴趣，这就叫知音难觅呀。妹妹，我怎么觉得你对于兄有点不耐烦呢？我还想着改天让他来府上一聚呢。哥哥，咱们以后还是跟他少些牵扯为好。为什么？妹妹，刚才要不是于兄，你我兄妹二人可就没命了。我知道，但是萍水相逢，还是小心为上吧。收拾行囊，咱这就回燕归城了。定居。头儿，没有凋零擅自回来已经很冒险了，而且还有那么多赤羽旗的兄弟在等着咱们呢。要不然我们还是先回去吧。好。有了新线索，圣女图腾也看见了，哪能这么轻易就走啊？哎，公子，这儿呢，这儿呢，风景挺好啊。有水路就有升起。对，这条河呀，直通内外城。这条，哎呦，慢点，哎呦，慢点，哎呦，这宅子啊，交通很方便。不咬人，不咬人。哎呦，好，是。这前面呢都是东平伯府啊，这是他的北宅。公子，您随便看。你看这桌子、椅子，还有这床，这都是新的。这外域的治安啊，是不如内城。养条狗也挺好的啊，可以看家护院。哎，我们二牛可不是看家犬，那是纯正的军。啊，来，俊俏无比、威风凛凛的大宝贝儿呢。大宝贝儿。这临安城啊，就是内富外贫。这好多的达官显贵啊，有钱有势的，那都住在内城。公子，您要是手头宽裕的话呀，小人建议您优先考虑内城的宅子。不必了，就这儿吧。不过根据大周律啊，这房子的买卖啊，咱们呢还要先问一下房东的亲戚，再问问周围的邻居，他们要是无意购买，那就成了。那就快问吧。就我跟龙蛋一块住。哎呀，龙蛋可太轻松了，根本就不用他伺候。房子的大小可太适合你了。于公子。哎，江姑娘。哥哥，什么房子啊？啊，于兄要搬来枣树巷院子了，询问四邻，正跟我们打听意见呢。枣树巷院子咱们是要买的呀，怎么会让旁的人搬进来呢？妹妹，咱什么时候？哦，真是不好意思啊，于公子，这枣树巷院子我们东平伯府早有意定下了，真是不巧。无妨，江姑娘，条件随便开，怎么样才肯把院子让给我？考虑考虑。哎，二牛，这是啊，对，抱歉啊，他平时不是这样的呀。夫人，里边请。妹妹。
这是家里来贵客了。我说人都到哪儿去了？安国公夫人好。崇义今日登门赔罪，还望岳父大人海涵。别乱叫，我可不是你岳父。昨日去你们府上退聘礼，你们没收，今日来的正好，聘礼和人一同回去。聘礼岂有拿回去的道理？夫人，女儿受委屈了，这当爹爹的心里不舒服，再说呢。崇义犯了糊涂，我做母亲的绝不偏私。他父亲也请了家法，还望东平伯和四姑娘再给他一次机会。再给机会？再给他机会来谋害我妹妹？谋害？二公子，这话是从何说起？你儿子没告诉你，他把我妹妹推进河里了？湛儿，长辈说话不许插嘴。崇义，到底怎么回事？母亲，没有这回事啊！跟他们说清楚，到底怎么回事？岳父大人，四姑娘因为狡猾，意外失足才掉入河里边，旁边都有人看到，他们可以作证啊。江公子，你无凭无据，不能冤枉人呐！我就知道我们家崇义这品行是绝对不能干出如此糊涂之事的。那日四姑娘落水，可把我们一家子都急坏了，尤其是崇义啊，嚷嚷着要下河找四姑娘。夫人先坐，夫人先坐。大哥，你看孩子都跪下了，也知错了，这不就是个误会吗？啊，嚷嚷着要下河，莫不是着急要下河确认我到底淹死了没有，这样才好娶自己相好的过门啊？四儿，你这未出阁的姑娘，你这说什么话呢？四姑娘，我读的是圣贤书，绝不会对弱女子下手，更何况你还是我未过门的妻子呢。四姑娘不用担心，到了国公府，我定将你当做亲生女儿一样疼惜，不让你受半点委屈。要是崇义这小子敢欺负你，我帮你出气。媳妇给婆母请安。崇义昨晚又没回来，连自己的男人都管不住，守活寡也只能怪你没本事。老三总往外跑，还不是因为家里的女人无趣？你好歹也学学样子，打扮打扮，像块木头似的。儿妇知道了。婆母请用茶。你打扮的一副妖艳模样，是要勾引谁？还不快滚！四儿听见没？有这么好的婆母，你嫁过去那就是享福了。大哥，是不是？若是四姑娘愿意，咱们今天就把婚期定下来。我也盼着你早日嫁进国公府。魏夫人，我还是那句话，退婚。我今日亲自登门，以给足你面子。按照大周律，你执意退婚，可要杖60。四姑娘，3思而行啊。好，那咱们两家就去找个能说律法、论公道之处。到时候不仅这婚要退，季三公子为了遮掩私情、谋害未婚妻的罪名，也定是跑不了。对。哎，四姑娘，国公府岂怕你一个闺阁女子？你若执意这般，那便公堂见。对了，魏夫人，聘礼还请您一并带回，就不用我们再多送一趟。咱不跟他们置气，到时候直接公堂上见。妹妹，你还记得那是具体是在何处他把你推下水的吗？首先需要人证，我也在想，到底有谁会看到他把我推下水了？江姑娘，于兄，你怎么还在这儿？本来想跟江姑娘商议一下宅院的事儿，便多停留了一会儿。不巧听到了你们谈及家事，本来想着回避的，但是想到了这个江姑娘可能会有求于我，就又停留了片刻。我有求于你。姑娘落水是何人所救啊？是你救的。
妹妹落水是于兄所救。哎，不值一提。哎呀，于兄，我兄妹二人的性命都为你所救。从今日起，我将战。哎，于公子，你是不是看到我被人推下水了？那倒没有，但是我知道有人可能看到了。谁啊？这宅院的事儿。 可以商量。太好了，我们就要成为邻友了。于兄，没想到你我兄弟缘分如此之深。哎呀，都是缘分。四姑娘，姑娘，可是在担心官司。 姑娘，要不早些休息吧。你刚落了水，寒气定都还没有消退。阿满，帮我拿把伞来。这么晚了，姑娘要去哪里？去见个朋友。你来了，我知道你会来找我。看到你没事，我就放心了。和季崇义私会的女子，是你吗？是我。你如此坦诚，倒是让我很意外。这些年，多亏了你把我支着香，在店里寄卖，才让我有了些银钱。 可以贴补家用。那些年店铺生意不好，多亏你一双巧手调出奇香，风靡整个临安城，我的店铺才能起死回生。快尝尝，特地给你做的。真好吃。这是什么？店铺的钥匙，阿四收好，以后在伯府待闷了、受气了，想来随时来，把这里当做你的第二个家。 姐姐出嫁以后，我很寂寞，是你想着法儿逗我开心。谢谢巧娘，我知道，你是把我当做真的姐妹的，你也是我最好的姐妹。曾经，事到如今，没什么可瞒你的。巧娘，店里这么多香，你觉得？ 哪一款最适合我？我来想想。把这里最名贵的香料都拿给四姑娘看，我来付账。季公子，不必了。这款小四合虽然不甚名贵，但很多文人墨客都爱用这款香。我最爱这味香了，清雅舒心，可以让人沉心静气。他不是什么好人，对我也并非真心，不过是看中了我的家财，能够替他还赌债。原来这些你都知道。 他觉得我好像很好骗，但其实我也在引他入戏。我只想攀附权贵，获得更好的地位。你不懂的。
我父亲就是一个无权无势、被强权欺压致死的人。从那时起，我便发誓，我不愿做一个无权无势、低贱的商妇。当我被姬崇义看上的那一刻起，我便逃无可逃。但我也不愿就此被摆弄，我要利用他，高价进安国公府，改身换命。巧娘，你糊涂呀！这是把自己往火坑里推。我等商妇所面对的皆是火坑，妇道人家免不了被无数体面人谩骂非议，赚得越多，招惹的是非越多。若是谈婚论嫁，抛头露面，正经的官宦人家瞧不上我们，同行相亲，南商贾也不愿意娶我们。还有那贫苦的读书人，他们哄我们慷慨解囊时，情长甜似蜜，只待他们一朝登科，便背信弃义，遣我做那下堂妻。不是我非要往火坑里跳，而是我在众多的火坑当中挑了一个最值当的。我要嫁的不是姬崇义，是安国公府。只有这样，我才能为我的孩子挣一个好前程，为他们挣一个生来便不会被欺压的家境。孩子，你有身孕了。你母亲是临水首富之女，却也选择用十里红妆嫁进伯府，因为只有这样，她的孩子才能有一个好的出身，才能有资格谈前程。你想靠腹中的孩儿在国公府立足，但你怎么就笃定他一定是个男孩呢？说他是个男孩最好，若不是，那我生的便是双生子，龙凤胎。你居然连这个都想好了？只有越过这道门槛，我和我腹中的孩儿才能有更稳固的地位。四儿，是我对不起。还击鼓者上堂。大人，民女要报官。接状。择日过堂细审。到底是谁能看到我落水？在下有一事不明，还想请姑娘先帮我解个惑。说吧。我先是救了你，然后又主动提出来帮你寻人，既未邀功，也未曾得罪过姑娘吧？不曾。那你说为何三番五次的反对我比邻而居啊？就这么讨厌我？那我也想问问于公子，这偌大一个临安城，那么多空宅，为何偏偏非要买在我们东平伯府旁边啊？那是因为我与姑娘的兄长甚是投缘，我觉得他也希望我跟他住得近一些，这样往来也比较方便。我哥哥这个人生性热情好客，对谁都是以兄弟相待，但是因为结交甚广，转头自己就忘了。所以于公子，切莫当真。哎呦，巧了，我就欣赏他这样的性情中人。听姑娘这么一说呀，更得当真去。你就别绕弯子了，到底知不知道？如果不知道的话，就不要耽误我的功夫。此事对于我非常重要，不得儿戏。我自是有轻重的。瞧瞧，证人不是来了吗？他们就站在你落水的对面，别人可以说看不见，但他们不可能。只要退了婚，一切就能够重新开始吧。这一次，我要过不一样的人生。江美酒满荷香，呼吸人已逝。如林岸，骑马寻花随后出，也非久居地。季崇义，江寺状告你蓄意谋杀，你可认罪？大人，
冤枉啊！这本就是意外。我看就是那姑娘自己失足掉进水里的。听说啊，是别的人家给了东平伯府更高的聘礼，所以他们才借题发挥的。哟，这不是一女婿两家吗？对，胡说八道什么？就是什么一女婿两家？是不是安国公府给你派来的？启禀大人，民女有证人。传证人。传证人，传证人。堂下何人？小人王东升。以何谋生？我在馄饨店做小二谋生。那本官问你，当晚你看到了什么？那夜我确实在河边，但是天太黑了，我没看清楚。此乃公堂，不得妄言。你到底有没有看到什么？没看清。可是我当着很多人的面都说了，是季公子推的四姑娘。我听说，你家里面还有一个年迈的瘸腿老娘。你想干什么？那天晚上夜太黑，你看得并不真切。姜四，你可有话要说？启禀大人，还有一证人，字画店老板宋林。小人宋林拜见大人。小人的确看到过四姑娘落水，只不过她是自己失足。宋林，你是否看清楚了？回大人的话，小人看得清清楚楚。你们二人先退下。是，大人。看来有的人不但会推人下水，还会收买人心啊！天黑路滑，一时看不清楚也很正常。世子真是贵人多忘事。那夜我掌了灯，既然能把你的丑事都看得一清二楚，又怎么会看不清路呢？信口雌黄。大人，我们确实有口诀，但四姑娘是因为情绪激动时，不知道怎么意外掉落了河岸。四姑娘，我知道你生我的气，但是也不该在此胡闹，在这公堂上污蔑我。大人，敢问诬告之罪该如何处置？大人，民女还有一证人。还有谁？跟季崇义私会的女子，巧娘。对，她是离落水现场最近之人。来人，传孙巧娘。传巧娘。民女孙巧娘，参见大人。孙巧娘，那本官问你，季崇义到底有没有推将士落水？巧娘，你如实大胆地说，有我在，不用怕。既然你执意要嫁进国公府，那我也来帮你一次。如今你即便嫁进去，也只能做妾室，但如果你愿意出面作证，我来帮你，让你做国公府里受人尊敬的正头夫人。要不要信我一次？大人，那晚却是季公子推了姜四。巧娘，你胡说什么呢？你疯了！季崇义，你若在当庭大声喧闹，本官就判你个藐视公堂之罪。好手段，化敌为友。这情敌的证词比旁人更可信。姜四，你果然不简单。本官再问你，那季崇义是一时失手啊，还是故意为之？他是
莫怕。照实说。乔娘，我不是故意推的他，你在我身后看得清清楚楚，只不过是我一时失手啊。季公子，如今你倒是承认了，确实是你把我推下水的吧？我没有，我不是故意推你的。前后颠倒，公然欺瞒本官，给我拖出去，杖10棍。是，你不许动我！我父亲是安国公，你不许动我！他们俩联合起来，就是要逼我退婚！大人冤枉！大人，这是他干的！大人，手下留情啊！来者何人？我乃安国公之子季重礼，特来为季重义求情。大人冤枉啊！姜四和乔娘联合起来说谎，就是逼我退婚。我说的都是真的，冤枉大人！使点劲儿，打得好，打得好！此乃东城司公堂，无论你是王孙贵胄还是贩夫走卒，本官都将一视同仁，只论是非黑白。哥，大人，冤枉！他们俩串通一气。巧娘，你继续说。大人，他是我演的如何？恰到好处。折腾一日了，来，先把安胎药喝了吧。不烫。乔娘，乔娘，把那个贱人给我喊出来！别躲着，给我出来！季公子，你要干什么呀？你在这儿，姜四也在这儿，赶紧把他给我叫出来！快去！你先在这儿。知道你们在这儿，赶紧给我出来！人呢？季公子，看来这棍子是没挨够啊，都能下床来兴师问罪了。你和巧娘两个毒妇好手段啊！一个在公堂上装的木讷，一个信口雌黄，到头来竟联手来害我。你脚踏两只船，想把我清清白白女儿家连哄带骗娶进你家，还不允许我还击了。你，国公夫人，原来您就是这般教子。住口！我儿子是天之骄子，瞧上你是你的奏护。你这贱妇，他究竟给你灌了什么迷魂汤，让你在公堂之上构陷我儿？那咱们便鱼死网破，你们有一个算一个，都别进我们家的门！真不愧是国公夫人，事到如今了，还睁着眼睛说瞎话呢。我本就不想进你们家的门，但是巧娘，先坐下再说。但是巧娘，她如今怀了你儿子的骨肉，她有身孕了。分明就是居心叵测，你是想用肚子里孩子来要挟我？一个低贱的商妇，你这铺子里来过什么人？你和什么人有过交情？谁清楚呢？你凭什么说肚子里孩子就是我的？安国公府的手段，近日在公堂上我也见到了，能将黑的说成白的。不过我孤家寡人一个，也没有什么可被威胁的。这孩子，你认与不认，都姓季。我与您儿子的关系，想必甄大人和全城的百姓都看得清清楚楚。我要是有什么不测，安国公府第一个被怀疑。安国公府的门不是你想进就进的。今日还真是开了眼界了。本以为您要是知道巧娘怀了身孕，还会顾着骨肉亲情，没成想居然这样无情无义。也是，等以后要是传出去了，说季公子为了求娶巧娘，不为情义，而是为了巧娘的财帛去填那赌输了的窟窿，也没人觉得奇怪了。你怎么什么都跟他说啊？先前哄着要把我娶进门，怕也只是要找个冤大头罢了。但此事，国公爷怕是还未知晓吧？你们要如何？我要一纸退婚书，巧娘要一纸通婚书，而且她要做正妻。我看你是疯了！
区区低贱商妇，简直痴心妄想。是您儿子看上了我这商妇赚来的财帛，多少银子我来替他还，你别在这儿做春秋大梦。季公子，你真是有个好母亲，让我好生羡慕。但事已至此，要么你们母子俩答应我们的条件，要么在公堂之上，把你是如何要谋情人的财，要害待娶之妻的命，如今有了孩子，又是如何翻脸不认，都通通说给甄大人去听。若真的走到那一步，登科入仕，四锦前程，对于季公子来说，恐怕才是痴心妄想，春秋大梦了。好歹毒的计谋！你们俩只销毁了我！娘，救救我！你真是一步错，步步错。正妻之位，就算我答应，国公爷也不会点头的。夫人，据我所知，你以前也是妾室，现在不也是国公府里头的正头夫人吗？将似相信，您总会想出办法的。姑娘，魏夫人不是都答应了退婚吗？怎么你看上去还是心事重重？一日不拿到这退婚书，肯定都会成变数。我怎么可能心安啊？也不知道父亲去安国公府那边交割的怎么样了。希望不要横生枝节吧。自落水之后，姑娘的确变了许多。怎么说啊？姑娘从前从不做山水画。是吗？对呀，姑娘，你看这些，还有这个，都是姑娘你从前画的，都是花鸟图。之前嫁给季崇义，遭遇了那么多变故，最后流落南疆，倒是让我有机会见识了临安之外的大好河山。女子一辈子困在深闺后院，赏花斗鸟，饱食终日，除了花鸟画，还能画些什么呢？不过这画中的山水倒是别致，阿门从未在临安见过这样的山水。姑娘画的是哪里啊？我画的是梦里梦到的。四妹妹，四妹妹，你看看这是什么？啊，退婚书。对，退婚书。哥哥，你看。谢谢爹爹。哎，太好了，哥哥。撤告。是。可是那安国公府威胁于你。不是，大人，我是自愿的。今晨，我父亲已经从安国公府取回了退婚书。江姑娘，本官见你在公堂之上，面色不改，临危不惧，非一般闺阁女子，颇有大丈夫之气节。为何今日要临阵退缩呀？大人谬赞了，江四实乃寻常的闺阁女子，只是不想糊涂错嫁，悔恨一生，从头到尾都只是为了自己考量，没想过什么大义。既然那安国公府都已经写了退婚书，我的目的便达到了。江姑娘此言差矣。若是巧娘供述属实，本官便可以判季崇义一个故杀罪。
婚嫁乃是良家结亲，按照本朝律法，一方犯罪，另外一方可以解除婚约。不是的，大人，那季重义却非有意害我，只是一时失手。本官听闻，近日安国公夫人去寻了孙巧娘，可是她收买了巧娘，收买证人，一时出律。真的没有，大人，只是一时失手。姑娘，你脖子后面有个图案。脖子怎么了？姑娘，你坐下。你举高点，我看。这边，这边。看到了吗，姑娘？为什么会出现圣女图腾？从前不曾有呀。难道因为我曾经在南屋生活过？你醒醒！水？什么？水？水？啊！怎么样？大周人？我是大周人，但是你放心，我不会上报的。这个药可以帮你止血，水和药我都帮你留在这儿了，我只能帮你到这儿了，啊！小心啊！这好像有个人，是大周人。他该不会是从这悬崖上掉下来的吧？他们也太大了。他救过我，现在伤得很重，先带回去。今日我就收你为徒。我被人逼迫跳崖，是你们救了我。大长老不计两方恩怨，收我为徒，传授我本领，请受姜丝一拜。我们南巫本不救大周人，只是你不计两方恩怨，救了独儿。我们南巫还你一命。只是从今以后，你不可和大周再有联系。我在大周已经没有容身之地了，我愿意留在南巫。詹大人、于兄，里边请。二位能来，这里真是蓬荜生辉呀！爹、妹妹，詹大人和于兄来了。哈哈哈哈！欢迎欢迎啊！哈哈哈哈！二位大人快请快请。小女退婚事宜，还多谢甄大人秉公断案，于大人帮小女寻找证人呢，多谢，多谢呀！我这也是惭愧了，没帮上什么忙。伯爷，本官也只是尽职尽责，若是不秉公断案，
怕是日后会寒了临安百姓的心啊。江姑娘，你若何时改变了主意，本官仍旧愿意帮你追究安国公府的故杀罪。多谢大人，劳心了。今日天气闷热，正好家里做了一些降暑的茶点，不如大家一步一起品尝一下。是，太客气了，不必了吧？你这太客气了。刚才你不还说天气炎热，你想买一些降暑的果子吗？多谢江姑娘。二位大人，里面请。南屋的神剑山，可是之前我打探的消息，是他们兄妹二人从未离开过临安，更别说去什么神剑山了。那他是怎么知道的？还把自己给画进去了？你是说这画中之人是江姑娘？对呀。我怎么看不出来这是江姑娘？你不用看出，你也看不出。头，我觉得咱们查个圣女，别把自己给绕进去了。他肯定是去过神剑山。才能把画画得这么的清晰。但是头，你看啊，这画中有2匹马，却只有1个人在骑，所以我们就得知道更多的线索，才能解开这个谜团啊。阿门。阿门，哎，来了，姑娘。桌上的画你看到了吗？没有啊，姑娘。来帮我个忙。难道与其千方百计地接近我，是在调查我圣女的身份？姑娘，图案不见了。妹妹，哥哥，妹妹怎么了？余兄搬过来了，咱俩去给他道喜去吧。哥哥自己去吧。阿满，帮我拿纸。是。妹妹，余兄初来乍到，人生地不熟的，也没有什么故交好友，人家可是特意邀请了你哥，这多给我面子啊！再说了，人家刚救完咱们兄妹2人的命啊。哥哥就自己去吧。我自己去也行，但是我们兄妹2人一起去，这不显得咱们伯府啊多么的有牌面，多么的有气场。哥哥莫要再劝了，我要开始作画了。妹妹，你跟哥哥说实话，那个姓于的是不是欺负过你？哥哥胡说什么呀？怎么会这么想？我就总觉得你对他有敌意嘛，可又实在想不出来，他还能做出什么出格的事儿。妹妹是嫌弃他是个不拘小节的武夫，所以不愿来往？我何时重文轻武了？你必须跟我说实话，即便他有恩于我，他一码归一码，他要是欺负你，我今天我就揍他去！
哥哥要揍谁啊？我不信，我信。走吧，阿满，咱们出趟门。是。这多好。啊，这花漂亮啊！妹妹，你可以把它添进礼单呢。哎，你给我滚！二公子，你做人情就做人情，为何要拿我们姑娘的宝贝去？这海棠是姑娘亲手栽种的。妹妹，我虽挑了不少宝贝了，但用具再精美，它难免俗气嘛。你看这花啊，让你打理的这么的古朴，这要添进礼单，咱就雅俗兼具，无可挑剔。二公子，你都准备礼物了，就放过这海棠吧。我妹妹没说你。妹妹，我挑的礼物是我的心意，你总不好空手去吧？这一时间好像是找不到更加趁手的礼物了。姑娘，只能先委屈一下，就依哥哥的吧。于兄，挑钱大喜啊！多谢多谢，你来了就更热闹了。给你挑了点物件，供你装点新宅。哎呀，太客气了，你跟我见外呀！多谢。哎，于兄，你是不知道，能跟你乡邻作伴，我兄妹二人那别提多高兴了。我这不也是吗？咱们挨得近，多方便。我妹妹还给你备了些薄礼。哦。这里可不薄，纵是在我们姑娘院里，品相也是极好的。我看，不就是盆花吗？你可知，这盆海棠乃我们姑娘亲手栽种，日夜细心呵护，就连这修剪的样式也是在案前设计过才下了剪。我们头又不是没见过花草，你姑娘，我早说不送他们了。好了，阿满，把花放下吧。告辞。哎，妹妹。哼。哼。于兄，你千万别见怪啊！无妨无妨无妨。啊，挺好的。啊，于兄，我还给你准备了些物件，来，咱这边还有多着呢。这到底哪儿好了？这厚礼太多了，太好了太好了！我带这些物件全能用得上啊，于兄。啊，这阿吉，把那个龙凤呈祥花瓶拿过来。于兄，这龙凤呈祥花瓶摆在这儿啊，看着大俗，实则大雅。摆在这里不仅美观，而且还利风水。来，摆上。好了。哎，二牛也来帮忙了，来，给我。哎，好搞。这画的笔法怎么这么像我妹妹画的？是吗？江姑娘还有如此的才情啊！哦，不过我妹妹只画花鸟，不画山水。哎，于兄，这画中这女子是谁啊？我哪知道是谁？不是心上人？不是，跟我害羞。天香阁的牌子，还说不是？什么天香阁？临安最好的青楼。龙蛋，别把你东西放我桌上。不是你的。懂了，来看花瓶。这一大早，慈心堂就派人来请，准没好事儿。要我说，姑娘不如就找个缘由，不去也罢。祖母派人来请，要没个正当的理由，我这当孙女的哪有推脱的权利啊？更何况，祖母现在正在为退亲一事心里窝着火呢，就等着挑大房的刺儿呢。那咱们还去吗？去了定是要被挖苦的。祖母怎么待我，我倒不在意，我只是不想父亲都到了两鬓斑白的年纪，还要因为我受祖母的罚。祖母就该多逍遥才是，什么事都没您的身体重要。姑娘，好像是二姑娘的声音。就你嘴甜。
二姑娘以后可要常回来看看。你一回来呀，老夫人心情都变好了。那孙女以后就常回来看祖母。来，祖母，你喝茶。见过祖母。江倩，为什么？怎么又开始渴了？姑娘，药熬好了，来，给我吧。是。姐姐，趁热先把药喝了啊。药不苦，那我去给姐姐拿些果子来。姐夫。姐夫，二姐，叫你二姐干什么？你二姐睡了，姐夫陪你。二姐，别叫！你现在才来啊！啊！别叫！救我！二姐，二姐！江四，我等了你这么久，还想跑？二姐，没看你二姐在帮我呢吗？嗯，来来来，二姐，不来，那就我来了。香啊！到底为什么一个女人会帮着丈夫糟蹋自你二姐己的妹妹？特意回来看你，四妹妹，没规矩，见了你二姐招呼也不打一个吗？二姐，哎呀，别站着了，来，过来坐吧。四妹妹，好久不见，甚是想念，让你受委屈了。我不觉得委屈，二姐不需要同情我。四儿，祖母别生气，四妹妹被退了婚，心里不好受呢。没有啊，我心里挺好受的，反而是二姐翻来覆去的提起，才让我不好受。四丫头，你怎么不识好人心呢？你二姐知道你的事以后，赶紧回来看你，你可倒好，一点感念之心都没有。赶紧给你二姐道歉。祖母，我跟二姐既没打架又没拌嘴，这好端端的，为何要跟她道歉？二姐姐，妹妹得罪你了吗？没得罪。四妹妹是不是见到我就想大姐了，所以才心里不舒服？我要是想大姐了，自然会去看她的。我们自家姐妹的事，就不劳二姐姐操心了。四丫头，没分寸没规矩，处处与你二姐针锋相对，是不是该动家法？祖母消消气。时候也不早了，长兴侯府中事情也多，孙女该回去了。该回去忙了，比不上姑娘那么自在了。那孙女就先走了，您多保重，好好过日子。四妹妹送送我吧。一些日子没见，怎么觉得四妹妹与我生分了？二姐姐定是错觉吧？那就好，四妹妹没与我生分就好。我知道四妹妹近来心情不佳，不如这样，二姐给你下帖子，你来二姐家小住2日如何？我也请其他妹妹们同来。四妹怎么这样看着我？莫非我脸上有东西？
前几日教场比武，世子不小心伤着二弟，我都听说了。四妹妹可是心里有气，比武场上拳脚无眼，何况是姐夫？那正好，四妹妹你来侯府，我让你姐夫亲自给你赔不是。不用了，大姐姐快回来了，我要留在家中等她。先来侯府做客，等大姐到了，我再送妹妹回来如何？二姐姐刚才不是说府里还有很多事情要等着做吗？再不回去的话，姐夫回来该着急了。夫人，东西已经装好了，我们可以出发了。那好吧，你若想来，随时欢迎。你那个妹妹的容貌，真的是得天独厚，我见犹怜。如此美人，祭三无福啊！明天就回娘家，看看四姑娘，请她到咱们府上散散心。你想怎样？她可是我妹妹。怎么不愿意？我最后问你一次，去还是不去？都是大姑娘托人送来的。吾妹阿四心起，心宽处，万物皆安。莫为不直之人泪洒相思时，良缘必至，前程似锦，当持期待。恕未能亲至，心存忧愧，望妹莫怪。待日后相聚，共话心事。愿妹妹安康。过去，长姐被休了妻，回娘家后没多久，便服毒自杀了。死去的时候，不过双10年华。姐姐，这一次，谁也不能伤害你。您看到这么大一个小孩了吗？大姐，您看到我女儿了吗？妞妞，大娘，您看到妞妞了吗？没有，是那个疯女儿，好像是秀娘子，天天在找小孩。她是真疯了。这疯了的妇人是个卖豆腐的，人都叫她豆腐西施。早年守寡，一人拉扯一个女儿长大，谁知前2日她女儿竟不见了，真是可怜。
妞妞，妞妞，是妞妞！哎，你认错人了，这是我们家姑娘。阿蛮，妞妞，你去哪儿了？这位姐姐，你认错人了。太像了，太像了。平日别人家孩子出去玩的时候，他从来都不去，整日跟着我一起磨豆腐，跟着我一天好日子都没享过。他说他去完长兴侯府卖完豆腐就回来的，真的好。妞妞，妞妞，妞妞，在哪儿？妞妞，我不是。妞妞，这么大一个小孩看见了吗？没看见。长兴侯府。阿蛮，帮我取纸和信封。是。妞妞长得与我有几分相似，最后去的地方是长兴侯府。若没有猜错，那个无辜的少女是因为长得像我，才在长兴侯府下落不明的。曹星玉衣冠禽兽，我虽能避开，但却无法阻止他伤害其他人。阿蛮，这封信送到长兴侯府。可是不是才拒绝了二姑娘吗？难道真的要去长兴侯府做客吗？欲扬先抑，去吧。是。姜四，你知道吗？你越挣扎，我就越兴奋。那个比噩梦还可怕的地方，就算是龙潭虎穴，我也得去闯一闯。这一次，